二次元决战汤猫之巅，到底谁能一举夺魁？首先，这个赛道先把肥波踢出去。咱这比赛不是说名字里带肥就可以上场的，看看这光头强是咋养的。哇，你前天不是吃过饭了吗？我说白了，不会养别养。肥波看了一天爽文，发现书名是活着。依稀记得当年肥波吃光头强扔的那根过期10年的火腿肠，还每每幻想着我以后跟着他肯定有好吃的。结果这么多年了，就吃过这一顿饱饭，怪不得肥波老偷吃呢。好好的一只猫，硬是活成核动力驴了。在家要洗碗刷锅，随叫随到，在外还得当光头强砍树最忠实的助手。前脚盯梢2只大狗熊，后脚还得把掉坑里的光头强拉出来。不是我说，这才是能养老的绝世好猫啊！与此相反，加菲猫的日子过得那叫一个滋润啊！本来它是一个流落街头的可怜小迷，但奈何人家会卖萌啊！贴玻璃上这小眼神，直接俘获了乔恩的心。哪怕是乔恩眼睁睁的看着加菲猫快把整个店吃完了，都没有发现有什么不对。最后为了养它，乔恩连房子都换了，从此加菲猫就过上了吃了睡睡了吃的幸福生活。以前我觉得一只猫能吃多少呢？结果发现加菲猫光早餐就是冲着食物酒足去的。他最近吃什么了？披萨饼、肉饼、巧克力派、小牛肉、小羊肉、烤乳猪、黑麦吐司面包、意大利面条、木薯粉布丁。而且这居然只有1顿，加菲猫正经一天能吃10来顿呢。有一次加菲猫犯错，乔恩对他的惩罚都给我听傻眼了。不许你吃晚饭。我已经吃过晚饭了。哦，等等，你已经吃过晚饭了，那今天不许你吃晚饭后的加餐。晚饭后的加餐我也吃过了。哦，你又吃过了？好吧，那今天不许你吃加餐后的第2次加餐。我已经加过2次了。哦，等等，有主意了，我今天不许你吃睡觉后午夜前的那顿加餐。好，怪不得你们家的冰箱里面塞满了火腿、意面、蛋糕、甜品、中餐、法餐、意大利餐，和这是少了一样，加菲自己饿肚子啊！就这，他还天天能坐着绝不站着。和他老爸一起过通风口的时候，发现比自己大1圈的老爸是虚胖，但自己是真实诚啊 Hold up, Junior. How do you get through this? You're bigger than me. Am I? Yes. Well, the vet doesn't agree. 我们至今仍未知道夏布的肩膀和颈椎到底承受了多大的压力。猫咪老师真是从外观上看着就胖得跟个球似的，我经常怀疑他到底4肢能不能着地啊？在家里走的时候能引起震动，一度让塔子阿姨以为是地震，还因为体型被起过各种外号，比如说胖太、大饼脸、短腿猪猫、3色花纹胖脸兽、圆人小猪。但即使是这样，他也从来没有什么容貌焦虑，天天对自己原本的模样极具赞美，对自己也是极好的。什么羊羹、团子、炸虾、起司屋的馒头都往嘴里塞。塔子阿姨给夏木准备的零食点心基本上都被酸吃了，偶尔还会喝得醉醺醺的从窗户回来。有一次还因为贪吃吃掉了树上的果实，变成了3小只。除了动漫里，还有游戏里的猫。咱们暖暖家的大喵那可真是冠军的有力竞争者。有的时候我真觉得暖暖下我手机里有负担的不只是内存和钱包，感觉每次更新手机都会重一点。爱会让人长出血肉，溺爱会长出板油。很明显，这么多年苏暖暖真的很溺爱大喵，体重直接呈指数级增长。奇迹大陆上的五花肉到底有多香，只有大喵知道。要知道这只喵算是我看着长大的。从暖暖环游世界里乖乖待在暖暖怀里的小猫，到后来举起大喵需要用2只手，脑袋也是逐渐宽过暖暖，简直有成为半挂的趋势。拍照的时候把大喵放在船上，结果船直接翻掉了，甚至还能沉底。就这他还担心大喵被风吹跑了。不得不说苏暖暖真是体面人。但要说比赛的冠军嘛，我决定我要图食物与陆无一票。身为食神家的猫咪，我们陆无尊座已经跳都跳不动了，整天就趴在那里打瞌睡。飞上天的时候，2个小翅膀感觉托起了不属于他们这个年龄应该的重量。少主天天端锅颠勺大火猛炒，一拳能打断一牙3根肋骨，臂力一流，仍无法抱起陆无。甚至这玩意儿还是个压缩包，变大了又是一座难以逾越的大山。天菩萨，这个陆无到底压缩了多少肉？总觉得应该在瀑布底下修行的不是少主，而是这只胖咪。而且还有最后一个原因，斯人已逝，死者为大。食物语都只是陪伴版了，就让他吧。